大家好，我是小富贵，初一了，给大家拜年，祝大家身体健康。鼠年了，属你最棒。初一我们这儿的习俗啊，放挂鞭，放鞭炮，看看1万响的挂鞭。一会儿拆开了放。咱们把挂鞭铺开啊，走你！今天来我老姑家了，我大姑父。放上腿脚，嗷嗷响啊！一个一个立起来吧，大姑父。你都立起来能行吗？这不行啊，你没念啊？念太短了呢。看看老司机啊，老司机给大家放上腿脚，一会儿各手拿一个，大姑父，行不行？哎呦我天哪，老响了！哎呦我操！嗷嗷的，各手拿一个，大姑父。不行，不敢拿。找没找？没找，没找。那点颗烟。点烟来。着了。没找。着了。啊，蹦多高？各手拿一个。这一点着没事，拿。着了。哎呦我操，这么响，嗷嗷响啊！哎呦我操，真高啊！有个大的，大粗的呀？嗯，来，这礼花，这不是是礼花吗？礼花，礼花。我要放大粗的。没了，有这儿有吗？这儿，这家伙来一个啊！这么粗，看这行呀，看，高空礼炮，哥，走。走。哎呦我天！哎呦我操！这家伙响！用来黄金杀就杀没了。不用整那么讲究。两样啊！非常时期非常对待，是吧？两个人都是这样式儿。不行就隔离。这锅加油。干这个，这锅干啥呀？饮呐呀，今天是刷碗的。饮，我要烧豆芽子呢。烧豆芽干啥？估计这个事儿要上头条的话，肯定是人火的吧。看看多热闹啊！豆芽。这是我们大家族做饭呢。同一锅。啥同意吗？豆芽。你说话要好。今天行不行？二两有没有令啊？二两节目家有令吗？有没有什么令？老有令的。批令就初一了。炒西湖可不可以？炒西湖，初一。啥不行？你为啥记得吧？哪来这个令啊？不是，令挺多的嘛，昨天有令呢，哪有上的？昨天啥令啊？昨天婆婆必须扔。扫地行不行？不扫地行不行？你啥呀？这玩意儿不行，我跟你说的嘛，比烟钱烟财运。哎，零穿是。我大姑刀工太厉害了。搁点啊，那就搁点。什么是大家族？
看着啤酒了、水果了、青菜了，这还有成箱的白酒，都是一天消耗的。这都是等吃饭呢。等吃饭饭。这是我大姑父陪小孩在这玩呢。老火了，多少？多少钱？不要了吗？拿回去。这是东北肉皮冻，一档一个的。自己家小笨鸡儿，东北大凉菜，粉丝的拌的。这是肘子肉，也是自己家烀的。这是肠。厨房进不去人了，你看我们家人多些吧，热不热闹？做个饭多些人。这桌先吃上了啊。来，谁还没有碗？来，就我自己。就你自己啊？好可爱。够了吗？还在那看小气球呢。我老那儿了，他哪儿去了？不吃了。能煮个大三漏啊，60度啊，纯的啊，吃饭。酒上的，跟那酒房接的啊，纯60度啊，这行吗？咋的？我们一家人都能喝，都是白酒。倒满，一杯吧，就来一杯了，我这马上给大姑，必须得马上。给谁马上？问周也是啊，你看呢？行不少了，这不是你干啥呢？你们仨匀一下都差不多，都匀一下就没了呗，还好拧啥呀？用不了，用不了，还得一杯。那都是的，看着都不少。原数到上。还有我的呢，对，你怎么落过了呢？哎呀，我天哪！你看我光顾录像了，那给我落过了。把主角的就整乱了。我去，这也是一杯。你看这满好，正好满一杯，还那一杯能够喝吗？对呀，还有有。没了，他那这么大的多起劲有的是。那吃这黑的，再来个黑的吧。这豆馅馒头真好吃，蒸的。2盘馒头吃掉给你。这是白的，这是白的。干了，干了。哎呀，好。